这么问一下，比如说回去了，念佛号的话，是不是不能开空调念？哦，这样啊。如果你念佛的动静不大，就是说你不踏快板，就这样慢念。哦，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心非常平静，然后呢，运动量也不大，身体不出汗，穴位经络没有打开，将就还可以。如果你用空调，把空调打高一点，打到28度、29度，然后呢，最好你是变频空调，让这个风往上打，不要打到下边了，风不要直接吹到你的身上，这样比较好。谢谢。啊，特别注意一下啊，播州就怕吹风，就像女人坐月子一样，不要受风寒。好的。啊，就可以。阿弥陀佛。